，sorry 啊，我净系瞒住你同第二个人一齐。过咗去咯。你唔嬲我咩？喺走咗之后，我真系明白好多人同事，就冇嘢忘记唔到噶。其他系自己心唔心忘记嘅啫。你有咩发生咗咩事啊？发生咗好多事，但最重要嘅系。知道自己一个咩人，风，我挂住你啊！我都系。知我以前对你好差，但我唔想噶。我一个唔值得爱人嘅人，或者因为从来都冇人爱过我。我成日都发你脾气，我系想你了解我，我好多都好想同你讲啊，但我见到你，我唔知点讲啊。唔肯讲啦，只要你肯讲，我都肯听。我唔系话想 check 你电话，但系同买衫唱 K 一样，呢啲系我嗜好。我希望你身边嘅女人全部都系肥婆、猪扒、师奶。我嚟 M 嗰阵时，真系可以大晒，可以乱发脾气，但系一个月你都系忍我几日啫。我发烂渣嘅时候同你讲，我叫你唔好揾我。永远都是假的，你一定要你找回我。我发脾气跟你说的东西千万不要当真。我说不好真的好，我说不要真的要，我说不想真的想啊，你明不明啊？我平时在街走出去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追翻我，我唔想喺玻璃同埋倒后镜嗰度睇下你有冇跟住喺后面啊！我成日都话减肥，其实我最想听到你同我讲，你一啲都唔肥，我中意咪得咯。我冇安全感，是因为我太爱你，可唔可以冇咗你啊？你唔好抌低我啦！有冇人同你讲过，我一个人系讲 timing 嘅，我同你响唔啱嘅 timing 喺埋一齐，唔 work 噶。你值得有一个更加爱你的人。其实我见到你现在这样反而我仲开心，因为你变了，你将来一定会找到一个你又很爱他，他又很爱你的人。但我没那么好彩，我不是这个人。人不好啊，真正爱一个人应该给他自由，不是要去完全地占有他。一个朋友刚刚教识我，我和你都应该比对方更加多的自由，因为我都爱对方的嘛。傻妹啊，不要哭啦，我们是不会分开的，因为好朋友是永远不会分开的嘛。